么现在我们是在海拔4670米的羌塘草原上，小时左右，当然是天气晴朗的时候。这个飞机整个重量是3公斤左右，那么从这里就是4600多米起飞，可以飞到2000多米的高度上。我们的能源呢用的太阳能，首先很绿色，这样的话呢它的那个用的能量不多，所以它噪声很小，还有时候飞上去呢旁边的鸟都感觉不到，所以会跟它一起伴飞，而且它是在空中去观察，无接触式的观察，这样就破坏最小。这是专门为这次冬季科考生产了几台小的文件。我们主要对这个羌塘，一个是藏羚数量，再一个就对它的生存环境，尤其在冬季交配季节，对它这个小的这些群体的交配行为进行一个系统的研究。这样回去以后，视频呢直接可以通过数字的处理来识别它这个区域里面羊的数量和种类，这样呢就更加的高效了。